Hello， 小伙伴们的 SS13 赛季最新爆料来了，看到没？就是这个香肠派对发出的一张爆料图，双绿之灵白虎，天之四灵之一，说明还有其他三灵，那应该是朱雀、玄武和青龙。兄弟们，所以老大大有没有这种可能，下个赛季要出四张身份卡，四大神兽身份卡？那这样就好玩了，你们觉得呢？